乘坐网约车要求司机开空调，需要给司机额外付这个空调费，你听说过吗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军。我也是一个网约车司机啊。以前在网上看了很多关于这个开不开空调的一个段子，大多是以段子的形式出现的哈。没想到现在这个关于司机开空调的这个话题被上了新闻，还上了央视新闻哈，被推到公众面前来讨论这个话题。大家想一想啊。乘坐网约车也好，出租车也好，开空调，不管是对司机而言，对乘客而言，这是不是一个最基础的一个舒适度的一个必须要有的一个服务，是吧？那么现在为什么会被拿出来讨论这个话题呢？很大一部分原因是因为现在油价上涨，是吧？我们92的汽油现在这个8块多，接近9块，对吧？这2天降了，低于9块。尽管如此，各位，那么开油车的网约车司机，大家想一想。开油车的网约车司机，现在的网约车平台的单价低到什么程度？我希望这些专家出来去跑2天，跑一圈看一看，啊，1公里2块钱不到，你让这个油车司机怎么开空调？所以虽然我不是油车司机，虽然我开的是电车，但是我深深的能够体会得到油车司机的这种无奈和心酸。2块钱1公里不到的这个费用，是吧？开上空调，这个车的油耗至少是跑到7、8升了，你说还怎么赚钱？还怎么提供这个最基础的服务？那么这个新闻出来之后呢，各方人士都出来说话了啊，各有各的说法。那么这个平台说了啊，乘客上车之后啊，应当享有这个开空调的基本的这个服务的一个权利，但是呢，也没有强制性的要求司机必须开空调，没有这个强制条款。这个平台说的啊。那么专业人士律师也说了哈，说这个网约车司机在车上开空调，乘客开空调，网约车司机要乘客另外付费，这个行为呢属于什么违法行为啊？不提倡这样操作。同时呢，权威的专家也说了哈，也出来说话了。虽然说这个市场竞争，这个价格是由市场决定的，是吧？但是这个平台也要充分的考虑这个定价是否合理，是吧？乘客乘坐网约车也不能单纯的看这个价格去叫车，对吧？不同的价格享受的服务肯定是不一样的。同时呢，这个专家也说了，那么这个网约车平台的价格，相关部门应该怎么样给出指导意见的一个价格啊？这个网约车平台这个价格不能太低，不能过低。我相信这个师承纠纷，这个网约车开空调的这个问题，仅仅是在网约车司机身上发生。出租车司机身上会发生这个问题吗？你乘坐出租车大热天40多度、37、8度，可能不给你开空调吗？不存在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因为出租车的价格它高啊，对不对？价格在这里了，这个油钱虽然油费虽然高，但这个人还是可以赚到钱，对不对？网约车司机开油车跑的网约车司机为什么开不起来？没钱赚，你说让我怎么开？所以现在大热天很多油车司机都在家睡觉，宁愿在家躺着也不愿意出车。对吧？不能一直为人民服务啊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所以现在各大网约车平台低价竞争，有些平台真的是没有底线，真的是没有底线，那个价格定出来能够亮瞎你的眼啊！但是依然有司机在跑啊，依然有油车司机在跑啊！针对于网约车司机要求乘客另外付空调费的这个事情，不知道大家有什么想说的呢？可以一起留言交流一下，拜拜。